各位好朋友，欢迎来到中壁543的直播平台。今天谈天说艺呢，要来跟大家分享第97单元。那第97单元呢，我们的分享的这个主题呢，是隋唐时代的谶纬预言。隋唐时代的谶纬预言，我们要先来分享第一段，隋朝时代的谶语。隋朝时代是谶语，我们来看这张图。在这张图里面，我们可以看到，这是呢大概是在隋朝时代的一个简单的一个地图。在旁边呢，这个就是隋文帝啊，隋文帝他总共做了13年的皇帝。那这个隋朝呢，他在他的北边呢有突厥，那在主要是东突厥跟西突厥，在更北端呢就是四维，还有这个莫葛啊，那这些少数民族。那隋朝时代呢，在南北朝时代流行两大谶语。那第一个谶语呢，就是流行在当时的北朝，也就流行在当时的北齐了，还有北周的时代啊。它其实是两句话，第一句话呢叫做"王高者黑衣"，第二句话呢叫做"黑衣做天子"。通常有人认为这是讲的是同一件事，但是事后证明啊，这讲的是两件事情。王高者黑衣呢，是暗示的北周武帝呢宇文邕取代了这个北齐，而后面这句话呢，这个黑衣做天子呢啊，是暗示隋文帝呢取代的北周成为天子，啊，这是呢在隋朝时代、南北朝时代呢流行了一句谶语。那另外呢，在唐朝时代流行的谶语就是李氏当为天子，也就暗示了李渊将会取代隋朝成为天下共主。我们先来看第一个，隋朝时代的谶语。隋朝时代这里，在我们在4月28号呢，中批53里面的谈天说艺第96单元呢，我们曾经跟大家分享盛极而衰的谶语之学。在这里头，我们曾经提到流行在南北朝的第一条谶语，叫"王高者黑衣，黑衣做天子"。因为当时北朝呢，最主要是做天下是北齐。那北齐呢，它是由鲜卑人所建的国家，而第一代的皇帝呢，他就叫做高阳，姓高名阳。所以王高者黑衣呢，就被认为要灭亡高家的北齐啊，他一定是穿的黑色衣服。所以呢，这条谶语所暗示的就是将来有一个穿黑色衣服的人呢，将会灭掉北齐。啊，北齐呢，他在当时果然没有多久之后呢，北齐的另外一个死对头，也是由鲜卑族所建的国家，这个叫北周。那北周呢，北周的建国者呢，他叫宇文觉。宇文觉在宇文觉传了三代之后呢，传到了宇文邕。那宇文邕就是著名的北周武帝。北周武帝在这个宇文邕的时代，因为宇文邕呢，他的部队还有他自己都非常喜欢穿黑色的衣服，所以在宇文邕当政之后呢，果然他派兵呢灭了北齐，啊，所以呢就实现了第一条预言，叫王高者黑衣，王高者黑衣。而这个宇文邕呢，在中国历史上非常有名气。有名气的原因是因为他是在佛教里面呢，有所谓的三武之祸。那三武之祸呢，其中的一个武呢，就是北周武帝，就是宇文邕。原来在宇文邕亲政之后呢，宇文邕是相信儒家了，但是他不太喜欢佛教。为什么不太喜欢佛教？当时据估计的，在北朝时代，他的佛寺的僧人呢，可能超过300万。所以人数非常多，因为在那个战乱的时代，很多人避入佛寺去啊，避入佛寺去。因此，佛教呢，在当时呢，它的势力慢慢强大，而很多佛教呢，这些佛教的僧侣呢，他们就介入国家的政治，就是介入国家的这个政治。同时呢，有很多这个出家为僧的这些人呢，胡作非为，所以呢，为非作歹。所以呢，有人就跟宇文邕讲，说这个佛教迟早会祸害你的北周。所以北周武帝呢，看到大家都不是生产，所有人呢都想要到寺庙去呢坐享其成。为什么呢？因为僧人是不工作的，僧人的工作来自哪里？来自各方的供养啊，那么多的佛教，那么多的寺庙，那么多的僧人，国家怎么养得起呢？所以呢，这个宇文邕呢就举行政策辩论，在朝堂之上呢，就是要主张灭佛跟主张存活的这两派呢，就大
就举行了好几次的辩论，最后呢，宇文邕就下决心要灭火。根据宇文邕的政令呢，他亲政之后呢，他就大肆的宣传儒术，所以呢，开始灭火运动。那灭火运动的第一件事情就强迫僧人还俗，所以当时呢，据说被强迫的这些僧人还俗的人呢，高达300万人。也因为这300万人呢，他就把他纳入部队，所以呢，北周时代呢，他就拥有一个非常强大的武力，非常强的武力。第二件事情呢，因为寺庙里头累积了非常多财富，而这些财富呢，都不是这些僧侣自己赚来的，而是透过很多方法强取豪夺而来的，所以他就把全国的寺庙全部收归国有。然后第三件事情就是把佛像全部扫地出门，全部把它烧毁，同时呢禁止佛教徒呢来涉入政治。所以我们现在呢在北周以后呢，中国的宗教呢就确立了政教分离的制度，也就是因为北周武帝呢宇文邕的大力的扫荡的佛教，这也是在佛教历史上里头最有名的三武之祸，这个北周武帝。所以呢，在北周武帝，因为他有做了这样一个动作了，使得北周呢成为当时最大的强国。所以在宇文邕的这个指挥之下，没有多久他就灭了北齐。同时呢，他迫使来自于印度的这个佛教呢，印度的佛教原来是非常强力的介入国政当中的，所以呢，强迫这些佛教呢能够进行所谓的宗土化。所以呢，就变成了宗土佛教，也就从北周以后呢，中国的佛教呢就跟印度的佛教不大一样。基本上来讲，就是第一个不能介入政治，第二个僧侣不能够太奢侈，僧侣不能够太奢侈。第三个佛教徒呢，他都有清规要守。所以这些呢，在这个宇文邕的这样的一个大力扫荡佛教的歪风之下呢，就有这样的一些动作。当时呢，北周流行穿的衣服呢，就是黑色衣服，所以呢，当时佛教的僧侣也是穿黑色衣服，这个宇文邕呢，因为他是穿黑色衣服，所以他打败了跟他同属鲜卑族的这个北齐，统一了这个当时的黄河流域的北朝。但是呢，在这里面呢，他有一个对手，这个对手就是隋文帝。隋文帝呢，他其实呢，他跟北齐呢是有千丝万缕的关系。为什么呢？因为隋文帝的爸爸叫杨忠，杨忠娶了一个老婆了，就是宇文家，就是呢，独孤皇家。同时呢，北周的大司马这个叫独孤信的这个女儿，他的第七个女儿，最小的女儿呢，名叫独孤伽罗。独孤伽罗呢，就是嫁给了隋文帝，就是嫁给了这个杨坚，嫁给杨坚。同时呢，他的四女，他的第四个女儿，就是独孤信的第四个女儿了，她是嫁给了这个宇文邕的儿子，宇文邕的儿子。所以我们可以看到，他们这个关系呢是非常深厚的。因为宇文邕呢，很可惜他英年早逝，他在36岁的时候，他在征伐的过程当中呢，不知道是什么原因呢，就在征伐的过程当中，突然之间去世。去世之后，他的孩子还非常小，非常小，所以大权就落到了这个杨坚的手上。经过在宇文邕去世后的三年，这个隋文帝呢，杨坚呢，就终于取代了北周，建立了隋朝。而大家所不知道的是，在宇文坚呢，取代隋朝之前，在他父亲呢，在杨坚时代的时候呢，这个在他父亲杨忠的时代呢，杨坚曾经出家，所以他曾经在寺庙里头待了13年，所以他非常笃信佛法，所以后面这一句话叫做"黑衣做天子"的，指的就是隋文帝，指的就是隋文帝，所以我们可以看到当时的在隋文帝呢统一取代北周之后呢，他做了一件事情，就是南下，就把宋齐梁陈的陈国把他灭亡了，所以终于统一了天下。所以呢，这时候距离我们在上一次跟大家分享的，在晋朝时代呢，这个预言这个江东分合300年呢，江东分王300年呢，复归中国的时间呢，这个郭璞的预言呢，跟距离郭璞预言只差了25年。
也就是呢，这时候距离东晋以后呢，一直到隋朝建立的，有总共275年的时间，所以非常非常接近郭璞所说的中江东分王300年，复位于中国的这个谶语。所以呢，杨坚呢，继位之后呢，下了一道诏书，重振佛教，因为杨坚自己是笃信佛教的。所以呢，为什么他笃信佛教呢？因为杨坚，我刚刚给各位提到，杨坚的父亲杨忠，因为担心这个孩子呢，将来可能出问题，所以呢，就把他托给了一个佛教的僧侣，这个是一个尼姑，这个人名叫智仙，所以智仙呢是他的养母，所以他在佛寺里面呢，总共生活到了，据说是12岁或13岁才回到家里。所以呢，隋文帝一生当中，他也非常笃信佛教。当时呢，流行在南北朝时代的这一个谶语，王高者黑，黑衣做天子，就真正得到了落实。由于呢，因为隋文帝呢，他根据他非常相信这个周衍的五行相克相生的说法，所以他相信北周的穆德了，北周的穆德了，之后是火德，所以隋文帝呢，他就是所谓的火德，所以呢，他就取他的取跟火德对应的红色当做正色。杨坚去世之后呢，他的次子第二个儿子呢，杨广即位之后呢，根据《隋书》的一个传，叫《隋书李浑传》，有一个将军的名叫李浑，这个李浑呢，跟着隋炀帝呢一起打天下。打天下之后呢，后来隋炀帝呢派这个李浑呢追随杨广，平定了江南。所以呢，这个李浑呢其实跟杨广关系还不错。但是当时有一个胡僧，这个人名叫做安伽陀。安伽陀呢，他是一个方士，因为他长期提供春药给隋炀帝，所以隋炀帝也非常信任他。隋炀帝呢，这个安伽陀有一天呢，就跟隋炀帝讲说现在流行了一只谶语，这个谶语叫做李氏当为天子，也就是说一个姓李的呢将会取代天下，所以你要想要当心姓李的，最好是把姓李的通通都干掉。但是隋炀帝也不是傻瓜，天下那么多姓李的怎么都可以干掉呢？所以隋炀帝想到天下姓李的都不能干掉，那但是呢，有权的人可能他造反的可能性就更大更高。所以呢，这时候的隋炀帝呢就去清查说姓李的大臣有哪些，姓李的大臣有哪些。所以呢，他就觉得说这个，因为李姓呢在中国一直是个大姓，一直是个大姓，所以呢，他觉得不能全信，也不能不信，所以不能不杀，也不能全杀。但是怎么样呢？所以呢，隋炀帝采用了一个方法，叫做重点排查，也就是查一查这些姓李的人哪些是有权有势，可能会应了这个谶语，然后再把它全部消灭。再把他全部下来，所以杨广呢，其实说起来是非常聪明的一个人，所以呢，他就从关中的地方开始排查。他认为呢，当时在社会上最有权力的李氏集团呢，就是所谓的关陇集团，陇西的这个关中的这个贵族集团。而在这个陇西关中的贵族集团里面，就有好几个姓李的。第一个李呢，就是在八柱国之一的叫李泌。那李泌呢，他的重孙呢叫李密，所以他认为李密有可能造反。因为当时呢，因为李密呢支持了杨玄感，杨玄感叛变的时候呢，李密就支持杨玄感。后来隋炀帝呢消灭了杨玄感，李密就被迫呢流亡江湖。所以李密因为只剩下一个人，所以他认为这个王这个李氏当做天子绝对不是李密，他想的第二个人，第二个人叫李虎。那李虎呢，这个李虎呢有个孙子，这个孙子叫李渊。这个李渊，他觉得这个李渊这个人呢，有可能造反，因为李虎这个大家族也是财多势众，兵多将广，所以他想要找这个李虎还有李渊的麻烦。但是李虎跟李渊呢，平时呢非常尊敬隋家，对隋文帝也好，隋炀帝也好，就言出必从，而且呢，所以呢，隋炀帝呢就抓不到这个李渊的这个小辫子，所以他觉得说这个人呢绝对不可能是李渊，也不可能是李虎。为什么？因为李渊跟李虎对自己呢，从来就是百依百顺。这时候呢，他又想到第三个姓李的，这个人叫做李远，这个李远呢，是个大将军，他的孙子呢，就是叫做李敏，这时候呢，他正在隋炀帝的身边呢，做一个担任这个叫做江作监，
什么叫江州监呢？江州监就是主要是负责隋朝宫室的建筑，还有负责金玉财宝，还有负责呢这个一些宝贝的一个管理。所以简单来讲，这个江州监呢，就是隋朝的一个肥缺了。学到这个肥缺，因为这个隋朝的肥缺了，所以他必然能够得到非常多钱。所以他觉得说，这个李敏的势力非常大，这个李敏的势力非常大。可是李敏这个势力非常大，好像他应该要注意一下。但是李敏的太太呢，名叫宇文娥英。这宇文娥英是谁呢？宇文娥英是隋炀帝的姐姐。隋炀帝的姐姐呢，就是杨丽华，还有北周宣帝所生的女儿，所以呢，算起来这个李敏呢，是隋炀帝的外甥，算起来她是他的孙女婿。但是可惜了，这个江作坚呢，这个人呢，他的小名没有取好，他的小名叫红娥，因为呢，隋文帝小时候呢，曾经听他的父亲隋文帝讲，说将来有一个名字有带红的人呢、可能会覆灭了隋家。为什么呢？因为他做了一个梦，梦见洪水冲倒了龙王庙，把西安城、把大兴城都灭了，都淹没了。所以呢，他特别在去世之前呢、他特别跟他的儿子隋炀帝讲，将来要小心名字里头有红这个人。好巧不巧呢，当时呢。他就找了李敏，因为李敏他是一个他的一个财政部长，他就负责做营造工事，还有负责金玉财宝，还有这个精美器皿的制作，还有纱绸丝绸来往的这样一个制作，所以他其实深得隋炀帝的信任，所以隋炀帝呢就把李敏叫到宫中来，那就跟李敏讲，他说有一个称语，这个称语叫做这个李家当作天子，因为你的名字听说你的小名叫红儿，那但是我父亲曾经告诉我说，一个名字带红的人将来会颠覆我的隋家，所以呢，我给你两条路，因为我是好朋友，我给你两条路。第一条路，你改名字，你把红儿这个名字拿掉吧，你改名字吧。第二个选择呢，你自杀吧。他说，你如果自杀的话，你的家世我都给你保存。所以隋炀帝呢，原来是想放李敏一条生路了，就是给了李敏两条选择。第一条选择呢，是把自己的小名改掉，但是李敏想说，我这个小名怎么改的，完全没有办法改。那第二条路呢，他就说你自杀吧，你自杀之后，你的儿子呢将会继续做江州监，那你的家族也能够保住平安。但是李敏这个人呢，想了半天之后，既不敢改掉小名了，又不敢自杀。但是这个人呢、他想了半天就想到了他的叔叔，这个叔叔叫李浑、这个李浑呢，因为曾经跟随的隋文帝呢一起把北周的江山打掉，所以呢他被封王、李浑呢当时得罪了一个人，这个人名叫宇文述，他就跑去李敏就跑去跟这个李浑商量，跟他讲说，这个皇帝呢，这个隋炀帝呢、给了我两条路选择，一条路呢叫改掉小名，一条路呢叫我呢自杀、叔叔你看怎么办。李文一听到就说这个你自己决定啊，但是呢李文这个人呢做事这个李敏这个人呢做事磨磨蹭蹭，既不敢自杀也不敢改名，所以他每天晚上呢就跑去李文家呢、跟他商量，李文就不胜其烦，恰巧这件事情呢就被宇文述知道了，宇文述就听说呢一个当朝将领，还有一个呢帮皇家呢、管理财货的这两个人呢、居然常常晚上呢、跑到、晚上有非常多这个亲密交往，所以宇文述呢就跑到隋炀帝那边呢说你要小心李敏，他说李敏很安全的、我要劝他的自杀或者是改小名，他说他把小名改掉也可以的、或者是自杀也可以啊，随便他。然后宇文述就跟他讲说，这个李敏这个小子啊，他既不想改小名，也不想自杀，而且他不仅不想改小名，也不想自杀，而且天天跑到柱国大将军呢、这个李浑那边呢、讲悄悄话。而这件事情皇帝知不知道？隋炀帝一听说李浑这个人呢、曾经跟我平定南方，而且他对国家非常有贡献，这两个人如果搞在一起的话，将来铁定会作乱。所以呢，宇文述就跟他讲，你要小心了、这一对叔侄啊，
他们将来可能会叛变，要不然呢，你给黎明一条路，黎明不愿意走，却跑去找他的叔叔，一个有钱，一个有兵，那将来如果他们要反叛的时候，你怎么办？隋炀帝一听之后呢，这还得了，所以他就派了他的伺候、经常到李浑家去守候。果然发现每天晚上呢，李敏就偷偷跑去李浑家，也不知道商量什么事情，所以当时别人就把这样的讯息的报告给隋炀帝。隋炀帝一听之后就吓了一大跳，就叫宇文述呢带兵去包围了李敏的住宅，又包围了李浑的住宅，就把他们包围，然后把他全家都逮捕下狱，全家都逮捕下狱。所以这逮捕下狱之后呢，这件事情呢，就是在严刑逼供之下，这个李敏呢，这个还有他的这个叔叔呢，就是李浑呢，也没有办法。所以最后是这个全家这两个家族啊，这两个叔祖的家族，总共32个人呢，全部被处死，全部被处死。所以这也是隋朝最大的冤案啊，冤枉的由来了，就是因为他也得罪了他的亲家宇文述。本来隋炀帝没有那么坏，他本来想放掉一条路，但是呢，没想到却引来了杀身之祸。所以呢，收拾完了这个收拾完了李敏家族之后呢，隋炀帝认为他自己江山就能够永固了。但是呢，李敏呢，或者是呢，这个李浑呢，对隋朝杨家非常有贡献。他们都是陇西贵族了，杀了一个这个完全没有犯错的人呢，使得这个贵族呢，觉得说，连李敏这样的一个人，连这个李浑这样一个人，对隋家忠心耿耿的人，居然都会被杀掉，那我们这些人怎么办呢？所以隋炀帝的末年呢，就没有办法控制住诸侯，所以呢，大家就起来叛变。李密也先起来叛变，李渊本来不想叛变，但是有人就跟他讲说，你跟李敏啊，或者是你跟李浑啊，哪一个对皇帝比较亲近呢？他也想说，李浑跟隋炀帝的关系呢，远远的超过我啊，李敏跟隋炀帝关系远远都超过我，他们居然都被杀了，那我怎么办呢？所以李渊呢就没有办法，就说他只好是假装生病。但是李渊有一个子女呢，他进入了后宫，他作为隋炀帝的嫔妃之一。有一天呢，隋炀帝呢碰见了他的子女，就问他的子女说：“你大伯现在怎么了？你大伯现在怎么了？”然后呢，他的子女就跟他讲说：“我大伯生病了，现在在家躺着了。”然后隋文帝就随口就讲一讲，怎么不赶快去死一死呢？怎么不赶快死一死呢？他子女一听到说皇帝怎么这样讲。所以有抽空就跑回李家去，就跟李渊讲说，皇帝有一天呢、在后宫中碰到我，那问我说你如何？然后呢，李渊就问他说，那你怎么说呢？他说我说了，你正在生病了，你老人家正在生病了。然后他说皇帝怎么说呢？皇帝就说你为什么不死一死呢？李渊一听到说，想说这下就完蛋了，这下完蛋了。所以李渊本来不想造反啊，在这个他的子女的这个这样的一个转述之下，加上他的儿子的李世民呢，本来就想反叛了，所以呢就在太原起兵造反，所以呢就接起了这个反隋大旗。当然后来这个隋文帝并不是被杨坚杀死的啦，隋文帝并不是被这个唐高祖啊李渊杀死的。但是李渊呢，最后还是取代了隋家，建立了唐朝，所以呢，就这样子，南北朝时代两大谶语，一个是黑衣做天子，一个是李氏得天下，这两个谶语就得到实现。到了唐太宗的时候，又一条谶语呢流行于世，这个谶语叫做唐三世以后，会有一个姓吴的女子呢得到天下，所以呢，这件到底是怎么回事呢？到底有谁有那么大的本事能够威胁到李唐的江山呢？我们休息一下，等一下再来跟大家分享唐朝时代的谶语。感谢大家收看。